早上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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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。小黑，你终于去哪里淋了雨？今天反而白手套更干净，见鬼了！白手套不准再趴到我腿上。啊！傻狗子一进来就被这两个按住。哎呀，他应付不过来了，哎呦！啊？新来条的呀？讨厌。这个刀子扭弄给喊的。我妈刚刚在说大清早已经给傻狗子喂了东西了，我说他怎么一进来没有去找东西吃？小黑呀，小黑呀，你怎么跟白手套一样啊？老是喜欢摇手，他还不肯我去录傻狗子。哎呀，哎，只剩你一个了，赶紧录你，赶紧录你，免得他们两个又来攻击你。对傻狗子进行了几次脱敏训练之后，现在情况好一些了。哎，又过来了。好，你们继续玩吧。小黑这个睡姿就相当之妖娆啊。极其妖娆，属实能把我笑死。傻狗子的睡姿就比较中规中矩。还是看小黑有意思一些。小黑也是有白领带的，白石头也是，傻狗子也是。白石头的睡姿就比较放松，像条死狗啊！它动了，刚说它就动了。吸狗机，吸狗机，根本不愿睁开。起来，白领带。
百灵带，百灵带。丝毫没有影响，继续睡。我就知道傻狗子又到这里来睡了，那傻家伙，傻得很。还好没继续下雨。我刚刚放羊，刚把羊圈的门给打开，有一个猪圈里面的猪直接越狱了，哇靠，1米多高，它直接爬出来，刚刚好不容易才给它赶回去，然后小咩又掉队了，哎呀，太难了。然后他们这群狗东西又跑到这个下面来了，本来不想把他们往下面赶，因为这条路过去又是人家的菜地了。这一群狗东西都不让人省心。在山顶上听风儿歌唱，等云开日出的一道光照在我脸上，我要独自去小黑这家伙走去远方，找不中了我一点都不慌张，我想任性我就任性，玩得很开心啊，我也能倔强，看你们谁能把我怎么样，我想不彷徨可不彷徨，我想不迷茫可不迷茫，还有什么比这让人更彷徨。我想任性我就任性，我想倔强我也能倔强，看你们谁能把我怎么样，我想不彷徨可不彷徨，我想不迷茫可不迷茫，还有什么比这让人更彷徨。这个脸，我的吊死。帅气的白手套。我想飞到天上去，去呀去放羊，给我心爱的羊儿吃上几朵棉花糖。我想站在海面上，捞一个大月亮，挂在屋顶亮呀嘛亮堂堂。我想小黑刚刚调戏完傻狗子跟白手套，然后现在被2个群殴了。哎呀，小小年纪勇得很。还要打2个。还没有认输，还在战斗。大咩最强王者震了一下场面。休战了，休战了。
着让人更彷徨。